欢迎来到中文学习频道 Mandarin Go。今天要讲的是《西游记》，中国四大名著之一。我会用简单的词汇带你遨游中国小说的世界，希望你会喜欢。《西游记》第5回：乱蟠桃大圣偷丹，反天宫诸神捉怪。第一段：猴王当官管桃园。孙悟空在天宫当上了齐天大圣这个官，他很高兴，天天吃3餐睡一觉，生活很舒服。他不做事，也没人叫他做事，真是自由的不得了。白天他喜欢到处走走，今天去东边玩，明天去西边看。有时去宫殿里找神仙们聊天喝茶，开心的说笑。他和天上的神仙都很熟，见到三清他会说老先生好，见到四弟他说陛下早安。对别的神他直接叫兄弟。有的神仙很有名，有的星星也很厉害，但孙悟空不在乎。他说你是神，我也是神，大家做朋友就好嘛。不过有一天早上玉帝开会的时候，有位真人站出来说，齐天大圣每天没事做，只到处走来走去，这样下去会出问题。我怕他以后做坏事，不如给他一个工作，让他忙一点也好。玉帝想了想，点点头说有道理。于是玉帝叫人把孙悟空找来。孙悟空听说玉帝要见他，以为有好事，还以为要升官。他一边走一边想，哈哈，这次一定是升官拿薪水，我果然有本事。到了殿前，他问陛下叫我有什么好事呀？玉帝说，你整天没事做，还爱到处乱跑，现在给你一件差事，你去看管蟠桃园，别让人乱进去，也要好好照顾那些仙桃。孙悟空听了非常开心，马上说，谢谢陛下，我一定做得很好。他鞠个躬就退下了，还说这事简单，我马上就去。他一到蟠桃园门口，刚要进去，园里的土地神拦住他问，大圣去哪里？孙悟空说，我是玉帝派来的，今天开始管这个园子，我要进去看看。土地神一听，立刻行礼说，原来是大圣啊，请进请进。他马上叫来园里的工人，有除草的、运水的、打扫的、照顾桃树的，大家都来向孙悟空行礼。孙悟空走进去一看，哇，这里太漂亮了，满园都是高高的桃树，树上开着红花白花，果子一颗颗压在树枝上，看起来像红宝石，花儿像胭脂一样红，果子又大又香。他忍不住笑起来说，好地方，真是好地方，我来这里工作可太开心了。他问土地神，这里一共有多少棵桃树？土地回答，一共3600棵，前面的1200棵3000年才成熟，吃了可以身体健康，中间的1200棵6000年才熟，吃了可以飞升当神仙，最后的1200棵9000年才熟，吃了可以长生不老。孙悟空一听，眼睛都亮了，心里想，这么好的桃子，以后我一定要吃几个试试。他记住了每一区的桃树位置，还一一数过，然后开心地回到自己的齐天府去。从这天起，他就不常出去玩了，也不见老朋友了。他3、5天就去蟠桃园玩一下，看看桃子怎么长的，赏花、闻香、吹风，一个人玩得很快乐。他一边走一边说，这差事真不错，不累，还能天天看到这些仙桃，实在是太美了。第2段，偷吃蟠桃被发现。一天早上，天气很好，太阳温暖，天空蓝蓝的。孙悟空一个人站在蟠桃园里，看着满树的桃子。他发现有些桃子变得又红又大，看起来非常好吃。他心里想，哇，这些仙桃看起来真甜，我想吃一个看看味道怎么样。可是他身边总是有土地、力士和仙力跟着，看得紧紧的，让他没办法偷偷吃。他左看右看，心里想了一个好办法。他装作很累的样子，对大家说，你们都出去吧，我想一个人在亭子里休息一下，不要跟着我了。
那些神仙们一听也不敢说不，只好离开了。孙悟空一看到没人，就开心地笑了。他马上脱下帽子和外衣，轻轻地爬上桃树，选最红最大的桃子来吃。他一口咬下去，甜甜的汁水流进嘴里，让他忍不住说：“真好吃啊！”他一边吃一边笑，像小孩吃糖一样开心。吃饱后，他擦擦嘴巴，跳下树，穿好衣服，假装什么事也没发生。他拍拍手，大叫一声：“走吧，我们回去。”那群仙吏和力士也不知道他刚才偷吃了好几个桃子。过了几天，他又找机会骗大家出去，自己爬上树偷吃。每次都吃个饱，吃的桃树上的大桃子越来越少。这些桃子可是好东西，吃了能长生不老呢。孙悟空吃的越多，脸笑得越开，还说：“这工作真不错，天天吃仙桃，谁不爱呢？”可是好景不长，这一天王母娘娘要办一个大活动，叫蟠桃大会。她邀请很多神仙来喝酒吃桃，一起开开心心的过节。为了准备这场大会，王母派出7位仙女去摘蟠桃。这7位仙女穿着7种颜色的衣服，有红、白、青、黑、紫、黄、绿，看起来像7色彩虹一样美。她们来到蟠桃园门口，看到土地和仙吏站在门前，便说：“我们是王母娘娘派来的，要摘蟠桃办大会，快让我们进去吧。”土地说：“大圣现在管园子，我们不能自己开门，要先问过他才行。”仙女们说：“那你快带我们去找他，我们没时间等太久。”土地点点头，带着他们一起去找孙悟空。他们走进园子里，到处找，却不见孙悟空的身影。原来聪明的孙悟空又变成只有2寸高的小人，躲在树叶底下睡午觉。他睡得正香，一点声音也没听到。仙女们找不到人，又怕时间来不及，只好自己开始摘桃子。他们在前面和中间的树上摘了一些小桃和中桃，可是到了最后的大桃区，却发现几乎什么也没了。枝头上空空的，只有几个小小的绿桃，还没熟。7位仙女都吓了一跳，互相看来看去。青衣仙女发现南边有一个红白相间的大桃子，她拉下树枝，红衣仙女正要摘下来，没想到这一下动作吵醒了孙悟空。孙悟空马上变回原来的样子，跳出树叶，大声喝道：“你们是哪来的妖怪，竟敢偷我的桃子！”他的脸好凶，眼睛瞪得大大的，把7位仙女吓得马上跪下。他们急忙说：“大圣别生气，我们不是妖怪，我们是王母娘娘派来的7仙女。今天王母要办蟠桃会，请很多神仙来吃桃子，我们只是奉命来摘桃，真的不是来捣乱的。”孙悟空听完，脸色稍微变好了，但还是生气地问：“很多神仙都被请去吃桃子，那请了我没有？”7个仙女互相看看，小声说：“我们没听说有请大圣。”“什么？我是齐天大圣啊，竟然没请我！”孙悟空气得直跳脚，他觉得自己被看不起，生气极了。然后他念起咒语，大声一喊：“定！”立刻把7位仙女全部定住了。她们眼睛睁着，身体不能动，就这样站在桃树下，像7个人形娃娃一样。孙悟空拍了拍手，笑着说：“你们先在这里站一会儿吧。”说完，他用法术变成一朵小云，跳上天，往瑶池的方向飞去。他想自己去看看那场热闹的大会到底有多好玩。他心里说：“没请我，那我就自己去。”第3段，变身偷酒又吃丹。孙悟空气呼呼地从蟠桃园跳出来，一边飞一边想：王母开蟠桃会，请了一堆神仙，竟然不请我这个齐天大圣，真是太没面子了。那我就自己去吃，谁也不能拦我。他飞到半路，刚好遇见一位神仙，那人穿得很简单，没穿鞋，大家都叫他赤脚大仙。
孙悟空眼珠一转，马上想出一个点子。他走过去笑着说：大仙您好，玉帝有命叫我来请你先去通明殿演礼，然后再一起去瑶池参加蟠桃会。赤脚大仙听了很认真的点点头说：原来这样啊，那我马上转去通明殿。说完就走了。孙悟空哈哈大笑，心想真好骗。他马上念个咒语，变成赤脚大仙的样子，连走路的样子也一模一样。他轻轻地飞到瑶池，没人发现他不是本人，顺利混进了蟠桃大会的现场。他走进大殿一看，整个地方像梦一样美。天花板上飘着彩云，空气中有香味，地上铺着云彩，桌子是玉做的，碗是金做的，盘子里放着各种好吃的东西，有龙肝凤髓、熊掌猴唇，还有各种香甜的鲜果，光是看就让人流口水。正当他看得入迷时，忽然闻到一股香喷喷的味道。他转头一看，原来是酒香从长廊那边飘过来。他轻轻走过去一看，几个造酒的仙官和童子正在那边煮酒、搬酒、装酒。他一看就心痒痒的想，这么香的酒不喝太可惜了。但他又怕被发现，于是他把几根毫毛放进嘴里嚼一嚼，念个咒语吹出去。那几根毫毛一下子变成几只小小的瞌睡虫，飞到那些造酒人的脸上。过没多久，所有人都打哈欠、揉眼睛，然后一个个倒下去睡着了，还呼呼大睡。孙悟空一看，机会来了，他开心极了，马上冲上去，拿起一大缸仙酒，咕噜咕噜就喝了个够。他还拿了一些鲜果、肉菜一起吃，吃得肚子圆滚滚，脸红红，喝得醉醺醺的，东倒西歪。他一边笑一边说：这酒真香，比叶子酒好多了。可喝着喝着，他突然一惊，说：不好不好，等会那些神仙一来，被他们看到我在偷吃，一定会把我关起来，我还是快走。他醉醺醺的走路，一边摇一边晃，结果不小心走错路，走进了一个不一样的地方。抬头一看，他说：啊，这不是兜虚宫吗？这是太上老君住的地方。不过他也不怕，还说：我正好一直想来看看他，今天就当是顺路拜访吧。他走进宫里一看，发现里面静悄悄的，一个人都没有。原来老君正在楼上讲道，大家都去听课了。孙悟空在宫里转来转去，忽然看到墙角那边有个房间，房里有个大炉子在煮东西，旁边放了5个金色葫芦。他跑过去打开一看，里面全都是金光闪闪的仙丹。他眼睛一亮，开心得不得了，大笑说：这可是宝贝，是长生不老的金丹呢，我运气真好。他也不想太多，马上拿起葫芦，咕噜咕噜的一口接一口的吃，把5个葫芦的仙丹吃个精光，像吃炒豆子一样吃得干干净净。吃完后他擦擦嘴，忽然脸色变了，说：糟了，这下真的出大事了，连老君的宝贝都被我吃了，要是他生气，我就完蛋了。他不敢再停留，马上用法术变回原形，跳出兜虚宫，从西天门飞走，直接逃回花果山。当他一回到山上，4大剑将和72洞的妖王们正在练武。看到大圣回来，大家立刻停下来，跪下说：大圣回来了。孙悟空笑哈哈地说：我刚刚在天上做了一件大事，偷了仙桃、仙酒还有仙丹，怕玉帝发现，就赶快跑回来了。大家一听，全都拍手叫好，说：大圣真厉害，真有本事。马上准备了好多水果和椰酒给大圣接风洗尘。孙悟空喝了一口椰酒，皱着眉说：不好喝，还是瑶池的仙酒比较香。他笑着说：你们放心，我下次再去偷几缸回来，让你们也喝喝看，保证大家都长生不老。第4段，神仙发兵围花果山。那天，孙悟空用法术把7个仙女钉在桃树下，
让他们动也不能动。过了一整天，法术才慢慢解开。7个仙女一醒来，就吓得赶快回到天宫，把发生的事告诉王母娘娘。他们一边走一边说：“不好了，不好了！大圣发火了，不但不让我们摘桃，还用法术定住我们，然后自己不知道跑去哪里。”王母一听，大叫一声：“什么？他敢这样做？”正生气的时候，造酒的仙人也来报告，回禀王母，蟠桃会要用的酒也被偷喝了，现在大家都还在睡觉，都是被法术弄的。接着有太上老君来说，我练了很久的仙丹也不见了，被人全吃了。这一下，王母娘娘和玉帝都气坏了。玉帝大叫一声：“孙悟空太放肆了，偷桃、偷酒、偷丹，还敢用法术困人！来人啊，快去捉住这个大胆的猴子！”于是玉帝派出天界最强的军队，一共10万天兵，还有许多大将一起出动，有4大天王、李天王、哪吒太子、9曜星官、28宿、5方揭谛，还有各种星神和水神。他们带着18层天罗地网，准备把花果山包围起来，不让孙悟空逃跑。天兵天将一到花果山，山上立刻风云变色，乌云密布。花果山的猴子们正在玩，忽然看到天上飞来好多神兵，吓得东躲西藏。这时9曜星官站出来，对山下大喊：“那群小妖，快叫你们的大圣出来！我们是玉帝派来的，要收他。再不出来，我们就要开打了。”小猴子们急忙跑回洞里报告：“不好了，大圣，外面来了好多神仙，说要抓你。”孙悟空正在喝椰酒，听了笑着说：“别怕，我们先吃喝，来日方长。金朝有酒今朝醉，谁怕谁呀？”没过多久，9曜星真的打进来了。孙悟空怒火中烧，大叫一声：“这些神仙太不讲理了！”他拿起金箍棒，带着4大健将冲出去。只见他一棒一棒，打得9曜星满地找牙，最后9曜星败退，只好逃走。李天王一看，知道9曜星不是对手，马上叫4大天王和28宿一起出战。这一场战争从早上一直打到天黑，战鼓声、喊叫声震天响。天兵实力强，把72洞的妖王抓了个精光，只剩下孙悟空和4健将还留在洞里。孙悟空看到敌人越来越多，也有点累了，但他马上想出办法，从耳朵里拔出一把毫毛，放进嘴里咬一咬，再往空中一吹，大叫变！马上变出上千个孙悟空，每个都拿着金箍棒和敌人一起打起来。这些分身像真的一样，把哪吒和很多天兵都打败了。等天黑了，孙悟空收起分身，回到水帘洞。4健将看到他平安回来，又是哭又是笑。他们跪下来说：“大圣，我们打输了，72洞的兄弟都被抓了，我们逃出来了，心里难过的想哭，可看到你打胜仗回来，又好开心，忍不住笑了。”孙悟空拍拍他们的肩膀，笑着说：“别难过，打仗本来就会有输有赢，我们还没输完呢。你们现在先吃点东西，好好睡一觉，明天我再去会会那些神仙，看他们到底有几斤几两。”天兵们虽然捉了很多妖王，可是连一只猴子都没抓到，他们没办法，只好在山脚下扎营过夜，准备明天再打。每一个人都守在自己的位置上，天罗地网一层层地围住花果山，等着明天的最后一战。接下来孙悟空的命运会怎么样呢？我们下一回再说吧。今天的《西游记》就先讲到这里了。如果你觉得这个故事有趣，别忘了订阅频道。你的支持不仅能帮助我们，还能让我们更有动力，继续带来更多精彩内容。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次见。